可是就酸酸的蛮舒服。很矛盾哈。这是被虐吗？哦，很大颗哦，太夸张了。我自己都没感觉，我觉得应该是已经不舒服习惯。哦。对，所以就已经习惯性的不舒服，反而就不会觉得它不舒服。哦，你两边都蛮严重，对，都蛮紧的。那这个你去外面找都找不到可以处理的方式，好大颗啊！好，先动动看。都很多哎。左右动，头左右动，角度更大。真的。嗯，真的。好。